感谢大家平安，真欢喜吼！今仔日个天气阁真好，互咱会当来到上帝面前来敬拜。今仔日嘛，咱一场的礼拜尔啦吼，咱为了要尽力去做咱的教会大摒扫吼，大摒扫啊，然后咱大家来参与伫关心教会啦吼，教会跟事工。即我想着吼，旧约哈该书第1章第40遐讲，哈该书是以色列百姓受了倒来耶路撒冷神诶上帝托先知所讲，我圣殿咧爬远，恁敢还阁住伫有天花板、有天棚诶厝诶时阵嘛？吼，这是当时来讲，实在是有住天棚是足好安尼，像咱即摆要变豪宅款诶吼，迄个时代。所以，互咱这是咧，互咱意思，咱讲，咱毋是干那顾家己诶厝去互水啦吼。上帝诶厝，咱嘛爱来关心，来斗关心，来整理来看看，看倒位无啥物好条，咱来斗关心啊吼。这就我想到这个人讲，来摒扫真好，咱有参与，这是上帝互咱有即款诶机会服侍吼。好，咱即时咱三个来祈祷。天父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，搁一摆，阮来到你诶面前，通过阮今日敬拜，通过牧师诶喙诶对你诶真理诶教示，互阮得到帮助。阮今日要大摒扫，毋若是外表环境诶摒扫，阮也要摒扫阮内面心内，检查阮有侪诶时阵无清气诶思想观念，也是阮家己感觉骄傲、自高、自私。主求你，互阮遮个无好、无互你欢喜诶代志来摒扫清气。用你的灵、你的神，搁一摆伫阮的心内，互阮会当真做你所欢喜的囝儿，互阮所做所讲，真正会当照你教示来行。阮将今日的敬拜，无论讲台每一个服侍，也是阮兄弟姊妹的敬拜，摆在你面前，求你施恩赐福，祈祷感谢，可以说叫做圣名，阿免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！真欢喜伫这个早起，咱做伙来学乐上帝。伫圣经内底有写，耶和华也要常常引带你，伫空旷的地，互你心满意足，骨头臃肿。你要亲像决红的鱼，搁亲像流袂干的水泉。天父稳定真正大，咱做伙来学乐。天父稳定真正大。囡仔上帝神所带的是做上帝的囝，咱对边仔的兄弟来讲，咱是上帝的囝儿。天父稳定，天父稳定真正大，天地引带，无论风雨也平静，你拢最大。咱着生肖伊的阮，你天有存，我在的橄榄变成花，欢乐变。
拢无散，归咱的心愿，平安福气有这呢大，咱着路为啥用心？无一个拢总相甲欢喜，无一个。无一个拢总相甲欢喜，无一个拢总相甲欢喜。主啊，我要伫万百姓的中间感谢你，伫个帮的中间唱歌学落你，因为你的慈爱大到诸天，你的诚实到中处，咱将花声归予咱的主上帝。耶稣讲：“出来，无毋是爱偷、爱杀、爱灭无。我来是要互因有我，搁有丰盛。我就是好的牧者，好的牧者为着羊放杀性命。耶稣的听是当看关心的听。咱做伙用这首诗歌来纪念耶稣的听。耶稣的听。”是无比的听，伊用温柔的声，叫我毋免惊。耶稣的听，是永远的听，伊用稳定慈爱做衫予我穿。耶稣的心。是主庇的心，伊用听甲希望，安慰我心肝。耶稣的名是救赎的名，伊用神的宝贝填满我生命。主耶稣的心，我的。主耶稣为心。
是今仔日的礼拜。来啊！咱来唱歌，学老上主，咱来亲赞恳求咱的保护者，咱就用感谢来到伊的面前，对着伊唱欢喜的歌，因为上主是伟大的上帝，是赢过一切生命的大君王。因死恶老上帝，信诗第308首，信诗第308首，阮要唱歌来学老。阮要唱歌来学老，学老上帝奇妙的听。阮要唱歌来学老，学老上帝至神的名。阮要唱歌来学老，学老耶稣无比的听。阮要唱歌来学老，学老耶稣尊贵的名。对日出来的所在，是到日落的大海。阮要唱歌，报人知伊有丰盛的慈爱，伊的心是到万代。阮要唱歌。报人知，请起立，咱来用全首信诗308首。
请坐，请大家掀开周报的第6面。咱要用使徒圣经来告白咱的信仰。使徒圣经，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是囝，咱的主。伊对信心投胎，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伫内岛忍耐受苦，顶十架死埋葬落阴府。第3日对死人中国活上天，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屏。伊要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信神，我信神。共同的教会，信徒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过活，永远活命。阿门。请大家掀开信息后壁面，信息后壁面，咱来刻印文第36篇。信息后壁面刻印文第36篇，箴言第8篇。着听智慧得救，智慧伫路边悬的所在，智慧伫城门口。正人啊，我叫恁。戇记的人啊，着学习经明。着听我要讲一好的事。伫创造的起头，上主先造我。伫上起头，伫创造世界之前。我出世的时，也未有亲缘。我出母胎的时，大山也未受造。彼时，大地甲田野拢也未创造。也未安置穹中，也未伫海平面画地平线。伊伫空中布置云彩，甲海定界限，互海水袂搬过界，甲大家下地基。彼时，我伫伊身边做师傅头，逐伊互伊欢喜。伊也以互人徛起的世界。但我的囝就听探我，着听教师来得到智慧。听探我的人真有福气。找着我的人，就是找着性命。吟诗学老上帝，信诗第4首。信诗第4首，天下万国众人着听。天下万国众人着听，大家正见归主免惊。地上万类同心服侍，上帝独伊应该敬拜，全地服侍敬心侍奉，万主的主，万王的王。请起立，咱来吟全首信诗第4首。
请坐。即时咱来压头来祈祷。全能的上帝，阮是你卑微的奴仆，阮谦卑真心来感谢你。阮感谢你的创造，你的保护，互阮真逐项的福气赏赐阮。阮特别感谢你无穷尽的仁爱。派遣耶稣基督来救赎世间人，互阮得到足济的荣耀。阮知主恁拢伫咧，阮要用喙来学乐你，也伫阮的生活显明出阮是你的学生。阮将本心献互你，一世人伫你的面前，奉阮主耶稣的名，将尊贵荣耀归予爸上帝，信神直到永远。咱的祈祷是奉主耶稣的圣尊名来求，阿门。咱来看一段经文，伫咧旧约创世纪第2章18节到23节。伫咧旧约的第2面，创世纪第2章18节到23节。耶和华上帝讲：人担心家己大毋好，我要互伊做一个帮助个来陪陪伊。耶和华上帝用土做山野逐样的走兽，以及空中逐样的飞鸟，带到伊个面前，看伊要称伊啥物名。既然伊所称逐样活物的，就做迄个物的名。迄个人就甲一切金神、甲空中的飞鸟、甲山野一切走兽，拢号名，总是找无一个通做迄个帮助来陪陪伊。耶和华上帝互迄个人困冬眠，伊就困，就甲伊的肋骨甲伊的肋骨一支剥灭伊的肉。耶和华上帝就将迄人所摕出的肋骨做成一个查甫人，带来求困迄人。迄人讲：当这是我骨内的骨，肉内的肉，要称做查甫人，因为伊是对查甫人摕出。以上。献诗请少年团契，因要献的诗歌是带伫个你内面。在干旱无水
进道，请牧师来进道。伊的题目是失压的帮助者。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咱同心来祈祷。全能的主上帝，我感谢你，伫每一天，你拢甲阮伫地，伫每一个时刻，愿知有你的同在，互阮每一个时间，拢领受对你下来的帮助甲恩典。这是恳求圣神运行伫阮的中间，互阮听了你的话语，明白你的旨意，互阮伫阮的生命中来活出你的话语。愿同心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适合的帮助者，合适的帮助者。我去想到一句话，有这段话，我想侪人可能捌听过。一个人走得很快，一群人走得很远。我想，可能咱伫社会中，我们在职场上，我们有可能都会听到这句话。那这句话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我第一次听到这句话是因为上了一位谢志摩老师教授伊的课，伊讲到这句话，互我有真深的一个感受伫咧。所以我就去了解这句话到底是出对倒一位来。原来这句话是伫早时，在很早的时候的非洲的一个谚语。伊的意思是安尼，他的意思是说，当他们一群人要出去打猎的时候，如果当中有一个人他走得很快，他脱离了队伍，结果他遇到了大型的动物，他要猎杀的时候，他一个人没有办法；或者是当他遇到那个野兽的时候，他没有办法来抵抗它，而唯有一群人才有办法去完成他们打猎的这一个行动。一个人会当行足紧的，一群人会当行足远的。互我有真深的一个思考，了后佫读到一个叫做阿尔贝卡缪，伊讲的一句话讲：莫行伫我的头前，我无愿意军队；莫行伫我的后壁，因为我无想要来带恁行，甲我同行做我的朋友。当这句话，佮甲顶一句话，甲做伙的时阵，其实，互我在准备今仔日的讲道的时阵，我有一个真深的感受。迄就是咱爱怎样才有法度找到会当甲家己同行的人？伫咱的生命中间，咱要找到什么人呢？那呢？当咱咧敲找的时阵，什么人才是真正适合咱，甲咱做伙行人生的道路呢？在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，我们人生会经历不同的阶段。我们都会参与在不一样、不同的团体的里面。所以咱想看卖，自咱对细汉一直到大汉，咱身躯边的人，咱所经历的代志，拢不断在变化中间。从国小、国中、高中、大学到研究所，到出了社会，在职场里面。咱侪人即摆嘛退休，总是伫即个期间内面，咱拢有伫无共款的团体甲咱做伙。有可能经过一段时间了后，咱讲咱会开国小同学会、国中的同学会，咱会去看讲咱彼此的状况即摆是安怎。伫咱每一个人的人生的即个历程的内面，咱去想一下。你可能伫现主时，你有几位你真好，跟你非常要好的朋友，但是实际上，咱想看卖，无论咱甲对方偌好，你甲对方，敢若会当陪伴彼此一段时间尔。所以咱来想，到底啥人才是真适合甲咱做伙行一生道路的人呢？今仔日咱所看的《创世纪》第2章，
当咱咧读这个第2章的时阵，敢若咧看伊是咧补充第1章所讲的上帝创造的过程。特别是上帝伫第2章内面咧讲到伊创造人的这个部分，讲了更较详细。咱若是对第1章，咱看到上帝创造这个世界是按照一个顺序，按照一个时间序在创造的。对无到有，上尾创造咱人。但是第2章、第2章着重在于人的议题，更为详细的描述，以及人在上帝的创造的过程当中，有牲畜、走兽、飞鸟，但是创造这一些动物，重点在于人，因为故事即要开始，这个故事就是以人最中心来要开始的一个故事。所以咱会当讲，《创世纪》第2章是用另外一个角度来讲上帝的创造。这不是用一个时间的次序来讲上帝创造的过程，总是第1章甲第2章所讲的创造。其实无影响到上帝是一个创造者，无影响到上帝是一个专灵者的这种观点。既然安尼，焦点伫咱人，用人最中心的角度来记录到上帝的创造。所以上帝创造的工作，就是甲咱人的需要是有相关联的。上帝先创造了人。那我们准确一点的来说，从希伯来文里面，这个人是一个男性，然后上帝准备了一个园子来安置人，并且为人的食物，使各种美丽的树木生长出来，结出好吃的果子。所以当上帝在创造天地的时，地面上并没有任何的草木，没有生长任何的菜蔬，当然就没有五谷豆类让我们人可以享用的水果等等这些。因为在那个时刻，在第2章的描写里面，上帝没有降下雨水，也没有人耕作，所以这是一个历史即将开始的一个现况。但是在上帝创造天地，有水汽、有雾气从地里出来的时候，其实那个不是一个大水，是一个水豆豆啊流出来，亲像一缸泉水为地面上雾出来同款，让这个土地得到这个雨、这个水会当较淡。在这种情形的下面，上帝取用了土，取用了这地上的土，用土塑造了一个按照自己形象与样式的人。他用这样的一个方式，就像是我们一个陶匠取了一块陶土，开始捏制了一个器皿的方式。人，但每一个人会开始就互上帝按你所创造出来啊，上帝所塑造出来啊。这个时间，上帝真满意，看到伊所做出来的这个亲像伊家己本身的这个人。不过，当这个时刻，上帝所做出来这个看起来，敢若亲像伊家己的样式的这个人。只是一个形体而已，只是好像是我们雕塑出来的一个作品放在那里。上帝看了看，上帝左看看右看看，他就将生命的气息吹进了这个作品的鼻孔当中，生命的灵就进入到人的里面。在那一刻，人就成做一个有生命的人，上帝予人有生命，然后上帝将这个人放伫东方的爱地园，
就在伊甸园里面。伊甸园，它原文的意思是一个很愉快、很欢乐的一个地方。在这个园的内底，有最无同款的树木。咱想象一下，最无同款的树木，咱真爱爬山，咱真爱去参与伫野外。咱会去想象迄个景致是一个真水的所在。这个树会结果子，逐样的果子拢是会当食的。所以在伊甸园当中，每一棵树的存在都有它的意义和价值。在这园的当中正中间，上帝安置了一棵赏赐生命的树，也有一棵能使人分辨善恶的树。当然，这2棵树也会结果子。这是上帝在第2章里面整个创造的过程。如果我们看这个创造的过程，我们可以去发掘到上帝所安排的场景，上帝所计划的开场，就是要让我们人生活在一个欢喜快乐的地方。上帝要让咱在这个园的内面是一个真欢喜快乐的一个所在。续接落来，上帝让咱人在这个园中间来工作，来管理这个园中间的一切。所以咱人就要将这个工作做好，让这个园内面的树木受到照顾，有一个真好的成长。所以，上帝唔单是创造咱每一个人伫一个真好的所在，上帝创造咱人的开始，就让咱每一个人领受到呼召，让我们领受到呼召，与上帝一同做工，在伊甸园当中分担上帝的工作。这个伊甸园今嘛到底伫倒位呢？那叫圣经学者因咧做一个研究的中间，讲有可能在现在的波斯湾的北边，有可能在底格里斯河和幼发拉底河的发源地，就是可能现在的土耳其或亚美尼亚，也有可能是在死海的南部。不论这个伊甸园在哪里，这个园中间有这个享受生命的树，甲分别善恶的树。今嘛还阁存在吗？那呢？咱敢需要赏赐生命的树？你需要赏赐生命的树吗？你需要分别善恶的树吗？当我在想的时候啊，我突然发觉，我们真的需要呢。我们真的需要这样的树呢。为什么？因为想一想，我们需要有分别善恶的能力，我们才能够在今天这一个世代当中，在这个环境里面生存下来。在圣经的内面，其实无其他的所在提到讲这丛分别善恶的这个树，嘛无其他的故事咧描写讲这个分别善恶这个树到底在讲什么？只是伫咱今仔日所读的经文的头前，讲人禁止甲这丛树有关系。不过，这个分别善恶的能力，却是咱真需要的。当咱人的性命，互上帝分一口气进入到咱内面的时阵，咱每一个人就已经得到上帝赏赐予咱这个分别善恶的这个能力啊！上帝将他的一口生命的气息吹到我们当中的时候，也就将这个分别善恶的知识给了我们，也将这个分别善恶的这个事情放在我们人的生活的当中了。或许用这样的二分法不太恰当，但是我们真的就是生活在代表光明的善
以及代表黑暗的恶的当中。所以，咱会当将这个爱地园中间的这张分别善恶的树，看作是上帝伫园中所安置的一张诫命的树。分别善恶的树，在伊甸园里面是上帝安置一个诫命的树。这一阵子或前一阵子，咱看到新闻中间，拢有咧报道到一寡诈骗集团，因咧诈骗的手法，警察也抓了不少因为诈骗的这些罪犯。但是我们想一想，诈骗这个犯罪行为有没有消失？还一直在存在嘛？反而是不断的一直用不同的形态手法出现在我们的生活当中。那呢，咱对这个分别善恶的这个知识，咱就要去更新啊！我们要去更新这些资讯，我们才能去防堵，我们才能去察觉这些诈骗的手法，避免我们在财务上受到损失。不过有时，咱得到这些资讯无一定正确，也是讲，咱得到这些资讯无一定是真完全的，所以咱需要别人的帮忙，别人的协助，才会当互咱避免会当陷落伫这种的危险的中间。所以咱需要别人的帮忙。咱伫职场上，也是讲即摆。有侪人会有讲到，看到一个状况了，会伫比赛也好，伫职场内底也好，会讲一句话讲：不怕神一样的对手。来，下一句，大家应该拢知啊，有人讲起来，就怕猪一样的队友。咱唔知，咱要安怎来选择？所以，到底啥人是咱你个人上好的这个帮助者呢？当上帝将人，也是讲亚当，放伫爱地园的时，互伊管理，互伊经理，互伊维护这个园中所有一切的代志的时，而且允准伊伫这个园的内面会当做任何的代志。但是上帝独家讲，迄粒互人会当有善恶知识的树，伊所结的果子，你袂当食，因为食了后，你就一定要面对死亡的这个后果，就一定会失去这个性命的气，吃了你就会失去了生命的气息。这个是上帝禁止人去做第一项的代志。所以，咱哪里来看的时阵，咱人我们人在伊甸园的时候，其实我们不需要拥有这个分别善恶的知识，因为我们人在伊甸园里面是按着上帝的吩咐生活在当中。我们在上帝的眼中都是看为好的，我们就生活在上帝看为好的这个园里面。不过过了一段时间，上帝讲，这个人单独生活无好，我要为伊做一个适合伊的这个同伴来帮助伊。这个原文的意思是，我要给他造一个与他相称的帮助者。那么这个帮助者到底是谁呢？是上帝自己吗？我们这个时候，我们在遇到问题、遇到一些情况的时候，咱都会讲：上帝啊，求你帮助我！上帝啊，你是我的帮助者，帮助我脱离搬过这一切的阻碍。上帝是咱的帮助者。那呢，这个创世纪第2章内面所讲的这帮助者是上帝吗？因为咱人是照着上帝的形象样式所做的，当然，这个帮助者就是上帝。上帝提起
地面上的土，开始塑造各样的动物、飞鸟。伊做好一只动物的形，就放到即个人亚当的面前。人就甲即只动物号名，一只佫经过一只，人就将上帝所做的这些动物、野兽、飞鸟，拢号了名。上帝互咱人为着即个动物、飞鸟号名的即个动作，是要互咱人甲即个动物有一个关系伫咧。透过知影即个动物、飞鸟的名，就会当去分别因会无共款，嘛是咧反映上帝互咱人伫即项事顶面，有来运用上帝所互人的智慧、观察以及思考。所以咱即摆袂讲看到狗仔，咱甲化作猪；咱袂看到猪甲化作牛，迄是因为早就号名号好啊。不过，动物、飞鸟、走兽，伫某种的程度的顶面，它无法成为人的伴侣，成为人生命中的帮助者。上帝互咱人伫这中间，互亚当困去啊，提出亚当身躯顶的一个排仔骨，然后将肉合起来，做了一个查某人。各位兄弟、兄弟，摸一下，你有没有少一根肋骨？有没有？你是不是少了一根肋骨？因为上帝给你摕出来啊，做了一个查某人啊。实际上，无论咱查甫也是查某，咱的排仔骨的这个数目是同款的。那呢，上帝用查甫人的排仔骨来做一个查某人，是要表示这位帮助者是要甲对方的关系是非常的好，是互这个帮助者爱知影这个人的需要，对伊出来有同款的灵性，毋是其他的动物、飞鸟、走兽会当知影咱人内面这个灵的需要。所以，这位帮助者也当帮助的这层面就真阔，他可以从人的生理、心理、灵理都可以关顾以及来帮助得到。当亚当醒起来了后，伊看到上帝为伊所做的这帮助者，伊的心内真欢喜，因为伊真正去看到，上尾去看到，是一个甲伊同款是上帝所做。伫伊的外表可能有了无同，总是伊是对上帝所出的。因为这个查某人，伊甲称呼做这个名的时阵，伊甲亚当有同款的灵性，有生命的气息。所以亚当毋那是家己做伙咧生活。所以亚当伊讲，终于，咱若对现代中文译本内底看，终于，就咧表示一个上帝为伊所做的帮助者是伊所需要的。亚当伊无过是家己孤单一个咧生活，伊有上帝所安排，咱讲的神队友，甲伊做伙咧生活。这位队友。甲伊有同款的灵性，甲伊同款有上帝所赏赐的这个气力，有同款的性命，伊有同伴。伫社会学的内面，伫社会学的内面的研究讲，人是做伙咧生活的，人是需要伫一个群体中间，甲其他的人有一个互动。咱每一个人对世界、对社会、对环境的认知，是对一个群体中间来。所以讲，人若一个人咧孤单一个的时阵，
就会出现真多生活的状况。所以，当上帝讲迄个人独一个的时阵，就咧说明人需要群体的生活。这是亚当，伊是真正讲到真正，这是我骨中的骨，肉中的肉。所以，无甲亚当进前咧，甲人甲这动物取名是无共款的。煞尾了讲，人查甫人因为安尼爱离开家己的父母，甲伊的太太结合做伙，两人成做一体。迄个人甲伊的某两个拢赤身肉体，因未见效。即句话其实甲头前亚当讲，伊是我骨中的骨，肉中的肉，是无共款的。即句话毋是亚当讲的。即句话是因为头前即查某人受造的即个记载内面，联系到即个犹太人对夫妻共同生活的即个经验。这是犹太人他们对于一个夫妻在家庭里面一个共同生活的经验。我们如果从字面来理解这句话，就是男人会离开父母的家，会建立一个新的家庭。在当时的以色列社会，其实跟我们台湾社会有点类似。儿子结婚之后，人就与父母同住或住在附近，两人成为一体，不单单是指着肉体的关系，更是指着夫妻两个人之间的关系。这个关系包含了人生所有的层面，要比父母的亲子关系还要更亲密。所以咱想，上帝所做的这个帮助者，其实不是单方面的，是男的、女的彼此是对方的帮助者，不是单单的一方面。各位弟兄姐妹，我们想一想，在你人生当中不同的生命历程和阶段的当中，其实我们都需要别人的帮助，我们同时也是要去帮助别人。哪呢？啥人是你的帮助？你又是啥人的帮助呢？在上帝创造咱人的过程中间，上帝造男造女，上帝安排咱人伫爱甸园中生活，上帝予咱人伫身心灵会当得到一个欢喜、快乐甲满足。创世纪第2章咧记载着，上帝为着咱人的历史做一个开始，记录着上帝一个真精细的作为和安排。上帝与亚当的关系是创造者与受造物。在现今，我们都会认为上帝是我们的帮助者。但是在这段经文，让我们去省思的是，上帝不是人的帮助者，因为在生活当中，男人、女人才是彼此的帮助者。人不论性别、男女老幼，我们都是互相帮助的。咱的这个互相的帮助是徛伫上帝是一个创造者。咱拢对伊遐所出的。今仔日咱只有一场礼拜，我们等一下礼拜结束之后，我们要一起大扫除。我们要在彼此互相的帮助之下，一起来共同完成教会，也就是大家的家园这样的一个年度的清洁的工作。这个不是牧师，不是长老一个人来当做的。是需要大家共同来维护甲完成的。我相信，在咱彼此的帮助的过程里面，透过你的手来做，会让建造一个美好的家园。通过互相
帮赞，互相帮补，我们会建造心里的彼此信任。伫共同完成的事工的内面，咱伫灵的内面会当得到满足，因为咱是伫一个上帝所创造，互咱当美好、欢喜、快乐的爱殿园的中间。那呢？到底谁人是你的帮助者呢？谁才是你最适合的帮助者呢？其实，最适合你的帮助者，在你身旁，在不同的事情上面，可以帮助我们完成不同阶段的工作。咱的帮助者，不那是咱的至亲亲人尔，咱的帮助者，是伫在座的每一位兄弟姊妹，是伫咱所生活的周围你所拄到的人，拢会当成做你的帮助者，你嘛会当成做伊的帮助者。咱同心来祈祷，全能的上帝伫你面前，我知上帝你是创造我，互我会当生活伫即个世界。看顾帮助阮，互阮会当互相帮赞，因为上帝你伫阮的中间，你的疼藏伫阮的内面，你看阮每一个人是好的，愿主赏赐阮伫即个好的内面，你互阮会当分别善恶，互阮伫你的疼的内面，互阮知影谁人是我的帮助者。愿主继续看顾，互阮伫未来的日子，我会当帮助彼此，来建造一个美好的家园。愿上帝亲身看顾，愿同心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吟诗学了上帝，信诗第15首。信诗第15首，万物光明极美丽，万物光明真美丽，画面无论大小。上帝创造这万类，充满奇妙智慧。春天烧落的太阳，秋天所吹凉风，黄爱清晰的果子，逐项是主造伊。请起立，咱来吟全首《信诗》第15首。
请坐。咱即马要动工的就任，请牧师。这是咱要举行动工的就任，咱请助理校长、佮团契会长以及辅导来到台前。来，咱为助理校长、动工迄个会长以及咱的辅导，甲敬拜团的团长、圣歌队队长。来，徛伫哪 ？OK。伫咱动工就任之前，咱有一段圣经要甲大家来三甲勉励。记载伫哥林多前书第15章58节。哥林多前书第15章58节。所以我所听的兄弟啊，恁着坚固，无摇掣。常常尽力伫主的工，因为恁知着我伫主，毋是空空。咱今仔日要来就任，是要来宣告以及甲上帝立约，伫你的积分顶面，互主日学、互团契、圣歌队、敬拜团，伫恁的引带的下面。或者恁每一个人所任职的，拢会当来荣耀上帝的名。互每一位团即个客友、囡仔，遮所有一切的队员，拢会当领受到丰盛的恩典，利益着众人。所以即时，恁就爱来听，恁要甲上帝的誓约。玛纳团契辅导。柯玉佳、夏青团契辅导李尔博、少年团契辅导施新宇、张义如、少年团契会长曾美霞、妇女团契的会长陈正惠、夏青团契会长黄文琪、玛纳团契会长以及少年团契会长已经伫去年已经就任啊。助理学校长郑仁娇。圣歌队队长余爱玉，敬拜团团长潘秀丽，这时恁着斟酌来听，恁要领受拄则所讲的遮的责任，恁确信即个有上帝呼召也无？恁要领受即个职，恁着倚靠教会的头耶稣基督，独独尊伊做主。来尽你的本分，你要安尼行也无？这时要来宣告，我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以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文山东会小会关闭，设立恁做本会主理校长、少年团契会长、妇女团契会长。助理校长、圣歌队队长、敬拜团的团长，以及玛纳团契、青年团契、少年团契辅导，恁着谨慎恁家己本身的行为，以及恁所做，常常关心伫这项事，尽力伫主的工来归荣光上帝。咱同心来祈祷，主愿知。我领受你的呼召，毋是为着阮家己，是为着要将你的听三甲甲人来分享。阮有即个责任，要伫每一个无共款的机构的中间，互阮手中所做、喙中所讲的，拢会当互上帝你的名得到荣耀，互人得到利益。愿主帮赞，也互你的福音会当广传出去。互阮伫教会内面，成做一个听的团体；对外，阮成做一个分享的团体。愿主帮助阮，互阮常常思考这项事，帮助阮，互阮伫你的呼召的内面。愿同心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好，咱转过去面对会众。好。
咱拍拍甲鼓励好不好？牧师要提醒，毋是囡仔就任了后，所有代志拢伫因身躯顶哦。所有代志是咱做伙，所以伫未来一年，咱也对主日学、敬拜团、圣歌队、团契，咱拢爱共同参与伫这中间，协助咱遮的辅导、校长、团长、会长，互因会当真正有恁的帮衬，因才我都做伙向前行。咱个拍个拍来鼓励因。好，谢谢，请回。不好意思，再回来一下。牧师真欢喜啊，袂记得这项代志。不好意思。睇到啊，就即日就开始啊，好，拍拍介鼓励，谢谢。好，下面咱来奉献。
请坐。这是由我来报告的大臣，请大家掀开就报第2面的下面，咱来读今仔日的经句。咱来读2遍。愿天欢喜，地欢乐，地花中着讲，耶和华最王，历代志上6章31节。愿天欢喜，地快乐，地列邦中着讲，耶和华最王，历代志上16章31节。后礼拜圣诞分工。领唱是圣歌队，司礼是潘美燕长老，司琴是赖云如执事，献诗是圣歌队，司献是郭金敦执事，甲张义如执事，招待是郭金敦执事，甲许伯恩弟兄，音控是李尔伯执事，甲张正传兄弟。拜三参经基督会主理是科牧师，事会是赵宇诺长老。后礼拜是主理是科牧师，请大家掀开就报的第6面。第1项，礼拜了后，咱要进大饼扫，请兄弟斗阵来。饼扫咱的教会，咱有备办，咱有倒步啦，饼扫了后有准备简单的中昼饭。第2项，本会伫2月12号要召开本年度2003年的互会。第3项，请各团契。伫背后进前交互会资料予干事。第4项，感谢主，予阮有足济的同工会当斗阵来服侍，请兄弟姊妹为阮各团契、甲主日学、甲圣歌队关心代祷。第5项。咱教会有6位学生，伫后礼拜13号到15号要参加大学的考试，请兄弟大家斗阵来代祷，上主保守因会当进来学。好，咱今仔日要为着这6位学生吼，有诶今仔有来，所以咱要伫礼拜中为因做一个祝福吼。请林崇慧、徐明仪、许承恩、黄慧谦、姚佩瑜、方爱薇，那有来，咱来头前好不好？来，我想咱教会这个学生囡仔，因要面对人生这个考试吼，学测是今年是第2届了，来，在我旁边不用害怕。哦，这是第2届啦，吼，所以因抑搁咧经过这个学测的这个体制，因搁咧适应当中啦，吼。愿上帝祝福因伫考试的时阵，帮助他们能够头脑清楚，能够将他们所知道的，透过考试的方式呈现出来。当然，他们今年的考试不是只有考试而已，他们还有学习历程。还有很多的东西，到时候都要准备哈，所以他们不是说13到15号考完就结束了哦，他们要一直准备哦，准备到什么时候？3月、4月，好，所以他们的这个整个考试，无亲像咱以前吼，大学考试7月初考了就结束啊吼，无，哦，因还佫做出来准备过来面试等等的很多啊。如果这个学测第1阶段没有过，他们要参加第2阶段7月份的考试哦。咱毋茫因袂参加7月份啦吼，第1届拢会当进入到因心中上爱遮个考试甲学校。我有问过因3位啊吼，他们已经有目标，
有学校的和科系的目标。这是咱社会吼，咱社会当心为着因来祈祷。来，你们靠近一点。全能的上帝，伫你的面前，愿恳求你看顾今年伫教会中间要考试、参加学测遮的囡仔，帮助因，互因伫13号到15号考试的这个过程中间，将因过去所学习的，透过考试的方式，会当呈现出来，让他们在写这些答案试卷的时候，他们的心里都能够非常的明亮，能够知道题目，能够知道作答。愿主帮助他们，在整个考试结束之后，他们还要预备着面试、选填等等的这些作业。也愿主赐给他们智慧，因为他们都已经知道他们所想要去就读的科系。愿主亲自帮助着他们，带领着他们，因为他们前面的道路都是由上帝你引导，都是由上帝你来带领。愿主赐福在他们，也让他们在这段期间里面，他们的身心灵健壮，让他们能够有一个聪明智慧，让他们在这当中能够走在合神心意的道路上。愿主亲自赐福我们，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好，这个也要给他鼓掌来鼓励他们了哈。来。第六项，大饼扫了后，要伫个下晡1点才规中一会正中日参加。第7项，伫个15号上午11点，伫个会议室要进行2022年的校的检查，请各团契准备物件来检查。第8项，后主日礼拜了后，要开圣诞节检讨会甲礼拜组的会议，请同工出去甲参加。第9项，伫个第8面有图书馆甲收支的名册，请大家来看。第10项，青年主日学甲白话二班伫个2月份要开课，会是下晡的1点到2点，请大家到柜台报名，要统计人数，准备检参。那青年主日学是11堂课，伫个第2个礼拜。那白话字是9堂，有9堂课，伫个第3礼拜到第4礼拜。毋知今日有新来的牧师？上营信息395首，至神天父，愿感谢你。唱线请牧师来祝祷，请起立因转首。
咱同心来领受上帝的祝福。愿天父上帝所赏赐的平安甲喜乐，主耶稣基督所带来五马甲救赎，圣神的帮助甲扶持，甲恁众人伫地，对这粒到永世代无煞。阿门。请坐，别倒。咱彼此请安，请安了后，咱就照着分配，咱去到逐个场所，咱来做摒扫的工作。